我现在不敢说话，怕被打。我刚刚来的时候还没下杆啊，这边这个大哥，我和他聊天，我当时还没下杆，他咔咔上了几条。我来一下杆，现在有半个小时了吧，应该，全场没一个人上鱼。好多人，我现在啥也不敢说啊，我怕被打。我这个归气最近太重了，我前2天让飞哥给我剪了个头发，我说破归气，看来并没有什么卵用。咋搞？我在考虑我要不要收啊，别害人家呀，对不对？人家满心欢喜来钓个鱼，我还没下竿的时候和这边这个大哥在聊天，他咔咔的上了2条鲫鱼，等我来一下竿，现在半个小时了，一口没有，这不是害人吗？对不对？溜不溜？在线等啊，溜不溜？你们说，我是不是撤退算了？在线等，赶紧给我回复。